今天来翻新一只话痨猫，你去把脚毛剃一下，当小助理给它剃毛时，马上就好了。哎呦，当妈妈剃毛时，你真的太吵了，你剃个脚毛，你洗澡都没这么吵。好了，看一下我们4个脚脚剃干净啦。在叔叔身上的浮毛和皮屑，把地上的脚毛打扫一下，就用这个戴森 V12 Nautic 洗地吸尘器，很轻松的就吸走了这一地毛。这边看起来很干净的地板，打开滤挂才发现还有这么多猫毛和灰尘。吸我们养猫人的床就得换上这个防缠绕螺旋形吸头，吸走毛发的同时还能除螨。家里面不太好打扫的卫生死角，我都用这个超窄缝隙转角吸头轻松搞定。这些被猫猫推翻的饮料，用洗地滚筒一推一拉就干净了。来看看话痨猫洗澡有多吵。